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腐剧猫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美国童星电影《犹大之吻》。某电影的派对现场，帅大叔扎克正在屋顶抽烟，被好友秃头叔催促滚下来参加派对。刚下来遇见一位年轻演员，扎克看过他的饰演录像，可惜对方只对大导演秃头叔感兴趣，他的搭讪失败被秃头叔看见，连喝酒的心情都没有了。秃头叔还故意到屋里调侃他这次的悲剧搭讪，扎克尴尬到舌头打结，解释自己眼光太高，自个7分却想找个8、9分的。秃头叔倒是觉得他接近9分，送了他一份精致的生日礼物，电话邮箱都为他预设好了，让他无论在哪都能联系到自己。第二波生日礼物是母校电影节的邀请函，让他顶替自己担任电影节评委，面试几个电影系的学生来决定奖学金的获得者。而秃头叔自己要去西班牙拍电影，扎克很不想去，自己的好莱坞生涯充斥着派对、戒毒所。秃头叔劝他，那些小孩子很想从一个大2就得过电影节大奖的人那里学到些东西，见他犹豫不决，秃头叔给他送上了第3波生日礼物，一大打钱。扎克开车回母校参加电影节，被门卫告知他被安排住在了新生宿舍，而其他嘉宾都住在塔楼。一到宿舍，他就打电话臭骂了一顿秃头叔，可惜对面是语音信箱。扎克洗完澡去酒吧放松，遇见了个勾人的小帅哥，彼此强烈的吸引，激情之下，两人转移阵地，完成了鼓掌。小帅哥爽完醒来，悄悄离开。等扎克醒来时，时间已经很晚，冲去找学校电影节的负责人胖太太要日程安排时，遇见赞助商夫妇。胖太太将所有面试者的资料、录像带都交给了他。面试参赛者时，第一个面试者生动描述自己喜欢观察人，甚至会对着镜头打飞机。面试完他，长发姐拉黄毛叔去洗手间。下一个面试者来了，是昨晚上那个火辣的小帅哥，这让扎克很尴尬。他跟小帅哥再三强调彼此从来没见过。小帅哥自我介绍叫丹尼，长发姐回来热情地和他打招呼。扎克没有见过丹尼的资料刚被长发姐带去厕所。黄毛叔问丹尼是怎么想到拍这部电影的，扎克提出等一下，他发现丹尼的名字和自己以前的名字一样，同样是来自洛克顿，参赛短片也叫犹大之吻。黄毛叔问丹尼是什么启发他用短片的形式讨论这个充满争议的话题，扎克替他回答是他父亲，丹尼却说片子是自己虚构的。扎克以为是有人刻意安排他来的，他不相信他是丹尼，他放下资料离场。长发姐最初去安抚他，让他在原地等自己一下。扎克给秃头叔打去电话，怀疑这是他安排的恶作剧，不巧这话被门卫大爷听到，对方要求他给根烟谈谈。克里斯刚录完新视频，他在去年电影节夺冠，待会儿还有个采访。丹尼在录音棚向女闺蜜抱怨自己再也不鼓掌了，闺蜜以为他还在想着昨晚那个帅大叔。丹尼解释自己把其中一个评委睡了。克里斯过来做采访，发现是丹尼给自己录，便提出想提前看看他的犹大之吻，感叹整个电影学院都在疯狂嫉妒他。丹尼正想说些什么，闺蜜提醒他还记得吗？采访。于是丹尼开始采访他，门卫大爷对扎克曾经的一切居然一清二楚。他提醒扎克，现在有了第2次机会，这是通向你未来的钥匙，改变他的过去就是改变你的未来。赞助商夫妇的儿子高富帅来摄影棚向丹尼搭讪，每晚他家会开疯狂电影节派对，他在丹尼手上写下地址，邀请他来。临走前，高富帅偷拿了一盒犹大之吻的录影带。丹尼去扎克宿舍找他，想和他谈谈面试的事，自己需要这个奖学金。正巧扎克接到长发姐的电话，让今晚带自己去鸡尾酒会，1个小时后过去接人。扎克想抽根烟静静，被丹尼抢下。扎克知道丹尼的一切，想看看多少是他弄虚作假，偷抢他的证件检查身份，然而对方真的是丹尼。鸡尾酒会上，长发姐吐槽他全身都是紧张的气息，催他赶紧去看学生们拍的片子。扎克出去找胖太太，为面试的事情道歉，请求他帮自己弄清楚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。他依旧认为那个男孩不是丹尼。扎克想要答案，胖太太告诉他，你被带到这是来完成你的使命的，这才是你未来的关键。扎克很郁闷，为什么每个人老是说这个，包括那个门卫。胖太太让他离那个老家伙远点，临走前还交代他做好自己的工作，面试学生，评审电影。高富帅回家偷偷看完犹大之吻，而丹尼都快忘了和闺蜜碰面的事。闺蜜八卦他和帅大叔怎么样了，丹尼坦白帅大叔好像认识自己，知道自己的所作所为。闺蜜不信，夸他这张俊脸，让2人有机会参加影展最火辣的派对。丹尼在摆弄摄像机时，克里斯主动过来搭讪，他很了解这款摄像机，还告诉丹尼
大家都在谈论他的电影。丹尼向他抱怨自己刚刚完全搞砸了奖学金面试，两人聊得正欢，高富帅过来带走了丹尼。克里斯有些烦闷，丹尼接受了高富帅的礼物，恍惚中好像在镜子中看到了帅大叔扎克，他晕晕乎乎的去找高富帅。高富帅告诉他自己看过犹大之吻了，觉得他会让所有人震惊。两人开始热吻，兴致正浓。克里斯跑过来提醒高富帅，他妈妈被支持刀割伤，他交代克里斯把丹尼完整送到家，丹尼是自己的人。人刚走，丹尼就抓着克里斯吻上了。克里斯提醒他最好上床睡觉，一个人睡。早晨丹尼醒来，发现老爸坐在自己床上。老爸收到信件，儿子的学费单和电影节的邀请函，他要求儿子撤销那部电影，否则就断了他的经济来源，让他的电影人生就此结束。扎克出门时又被门卫大爷叫住，对方提示他别让丹尼赢，还给了他一个档案袋，《犹大之吻》的初稿是丹尼在高2时写的。电影节规定，参赛影片必须是在本校就读时写的原创剧本。扎克问门卫大爷是谁，为什么那么关心自己的过去？大爷只说丹尼的过去是他未来的关键，这个脚本可以证明丹尼作弊了，可以这么阻止他胜出，而丹尼胜出就是发生在他身上最糟糕的事，向他推荐了不远处的丹尼爸爸。丹尼把爸爸要断自己经济来源的事情告诉闺蜜，她越来越迫切要赢得这笔奖学金。闺蜜提醒丹尼，只有自己和他知道剧本的事。然而丹尼现在没法集中注意力，这个面试她得做好心理准备。她给闺蜜一个紧紧的拥抱，让祝自己好运。面试现场，黄毛叔问她为什么想到用短片的形式来表现这种有争议的主题，自己有点希望犹大之吻更像致命一击，而不是整场拳击比赛。长发姐好奇问她，赢得这场比赛后准备怎么利用那些机会？丹尼诚实回答，有钱人。扎克则问他觉得自己15年后会变成什么样。丹尼希望自己在洛杉矶能有海滨别墅，有纽约的顶层公寓，一年也就拍1-2部电影，其他时间都在度假。扎克笑了，当一切没有按照你计划发展的话会怎样？未来遇到严重的写作瓶颈呢？如果你没有变成有钱人，没有漂亮的房子，你只是个在周末帮那些富家小姐们拍婚礼录像的兼职。扎克问的问题越来越犀利，丹尼完全不知如何回答。长发姐打断他，换黄毛叔提问。面试结束，扎克并没有立刻去餐厅吃饭，他坐在台上的钢琴前弹奏起来。丹尼过来坐在他身边，说自己一直都在想着他，对他很有感觉。扎克很无奈，为什么你就不能只靠你的天赋和勤奋取得成功？丹尼依旧执迷不悟。扎克很气，如果你遇到一个只是利用你的人怎么办？你会把梦想卖给他吗？丹尼开始怀疑他到底是谁，这里没有人认识他。扎克红了眼，我只是个能让你的短片一文不值的人。丹尼不信。人刚走，门卫大爷便在观众席提醒扎克，那孩子作弊了，让事情回到正确的轨道上。扎克从他那得知自己老爸住在大学旅社。丹尼回录影棚，看到克里斯留给自己的便条，过去赴约。克里斯把他拉进学校里的小树林，他知道高富帅看上了丹尼，两人偷偷摸摸亲密了会儿。丹尼答应今晚和高富帅吃晚餐，克里斯提醒他别惹高富帅。今晚有个派对，两人都打算参加。高富帅带丹尼去吃饭，嚣张地把他压在街边墙上亲热，带回家里帮他按摩，完成鼓掌。早晨，丹尼被高富帅摸醒，对方邀请他下学期搬来和自己一起住。在火热的注视下，他答应了。收拾回宿舍，她发现闺蜜和克里斯在门口等着自己，都要求和自己谈谈。她让闺蜜先来，闺蜜很不高兴她和高富帅鼓掌，而她却觉得高富帅能帮自己。闺蜜提醒她，她只是人家这个月的口味，她却认为闺蜜是在嫉妒高富帅，嫉妒自己跟高富帅，而不是和他。闺蜜很郁闷，她提醒丹尼，克里斯怎么办？他真的喜欢你。丹尼让她别插手，离开前她提醒丹尼别失去自我。克里斯进来劝她好好补偿闺蜜，反对丹尼通过和高富帅同居来面对学校里的竞争。丹尼不明白他怎么会知道。克里斯有些心酸，去年他也曾是高富帅的男宠，高富帅向他许诺了一切他想得到的。直到高富帅的赞助商爸妈说自己的电影太怪异太血腥。今天中午丹尼就要去和他们见面了。克里斯提醒他，你以为我怕高富帅，但这与他爸妈见面简直九牛一毛。然而丹尼现在迫切需要房子、工作和钱，这些高富帅都可以给他。他还想着可以同时拥有克里斯。克里斯不愿意，无论你做了什么，有了现在的成绩，我会支持你，做你的朋友。但如果你要和高富帅在一起，我们就不可能了。扎克带着丹尼的初稿，敲响老爸的房门便离开。怕
胖太太刚下台，便收到了丹尼爸爸送来的儿子作弊的证据。他到洗手间找扎克，说他今天做出有关丹尼未来的决定，会彻底的改变他。拿出那份初稿，说是通向他未来的关键。扎克出去抽烟时，被门卫大爷找了过来，要求他做点啥，让丹尼不会重蹈他的覆辙。放映会放映着前5强的作品，丹尼看得心很虚，担心输掉比赛。出去透气时被扎克找到，丹尼表示自己当初对他说有感觉不是假的，自己总会想起他。扎克向他坦白，扎克不是自己的真名，真名是丹尼，和他同名。小丹尼不敢相信，但扎克说出了关于他的一切。妈妈患过2次癌症，在自己初中的时候去世。爸爸是个有控制欲的混蛋，在妈妈生命的最后阶段有了外遇，对象还是自己的戏剧老师。他还睡了，丹尼打断他，让他别说了，问他到底是谁。扎克捧着他的脸，逼他看着自己。小丹尼问他现在该怎么办，你回去后不会有任何变化，这到底有什么意义？扎克认为这是个机会，让你不再重蹈我的覆辙，劝他别和高富帅同居，对方只想控制他。小丹尼表示自己没地方住，扎克劝他，很难说你以后要多少次的将自己出卖给高富帅这样的人，为了梦想不值得。扎克抓过他，逼他看着自己。我的工作就是拍摄廉价的婚礼录像，我已经没救了，但是你能通过改变自己来拯救我。小丹尼依旧执迷不悟，扎克逼他面对现实，你的好莱坞梦永远不会实现，克里斯会彻底超越你，成为本校最成功的毕业生。闺蜜已经被你气跑了，但我们要抓住这次机会改变人生。然而小丹尼还是不听劝，扎克威胁自己有他犹大之吻作弊的证据，小丹尼送了他一拳，警告他别毁了自己的人生。回去时，胖太太在放映会上宣布，犹大之吻的剧本是丹尼在被本校录取前写的，属于作弊。门卫大爷过来和扎克谈心，扎克已经猜到大爷是谁了，他就是年老的自己。今晚过后，绝对不会允许自己将来变成他这样。另一边，胖太太打算跳过犹大之吻，播放下一部电影。长发姐站了起来替他说话，希望能放映犹大之吻。即使没有资格入围，黄毛叔表示赞成，克里斯也喊出了赞成，闺蜜也是。胖太太松口放映了，丹尼还是有些心神不宁，他就后面站着放松。扎克回来时问长发姐怎么在放映犹大之吻，人家没理他。丹尼被老爸带出放映室，影片上小男孩的爸爸脾气很差，经常喝得醉醺醺，小男孩很担心自己爸爸，一直陪着他。然而爸爸却辜负了儿子对他的信任。丹尼意识到只有老爸才能向胖太太告密，两人谈崩。爸爸表示自己受够了，让他爱干嘛干嘛，离自个远点。放映结束，胖太太宣布，尽管犹大之吻不再具有资格获奖，但自己还是会认可导演的努力。他请丹尼上台说话，丹尼向大家承认自己作弊不对，只是想让大家知道都发生过什么。回到观众席，高富帅给了他一个热吻，长发姐气愤地问扎克，所以这一切都关于你。从放映会出来，克里斯恭喜丹尼脱颖而出，虽败犹荣，让他也感谢一下他的制片人闺蜜。闺蜜并不想提这事儿，丹尼邀请他俩加入自己和高富帅。克里斯当即表示，你俩在一起了，别把我们也拉进来。高富帅也开口邀请他加入，克里斯送了他一拳，警告他别毁了他，他便带着闺蜜离开了。扎克回到宿舍，发现丹尼在等着自己。丹尼说自己好怕，扎克搂着他谈心，希望能沿着自己想要的方向前进。丹尼让正常点，扎克感慨地亲了他一口。丹尼表示自己会永远记得他，很好奇将来自己能否找到真爱。扎克提示说他爱看血腥电影。丹尼追问是血腥电影和某摄影机吗？我们会幸福快乐地生活在一起。扎克却说不，未来的15年你会期待他回你的电话。他让小丹尼离开了。事情结束，回到那个屋顶上，他收到了秃头叔回来的信息。秃头叔来了，向他解释西班牙的派对太疯狂，自己没法回他电话。扎克表示自己并没有生他的气。秃头叔很自信，你怎么会生我的气呢？丹尼，你是爱我的。这位秃头叔就是当初的那位克里斯，他一直默默地陪在丹尼身边。影片的片尾，两人依偎在一起，沐浴着灿烂的阳光，从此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喜欢腐剧猫的观众大佬们可以订阅一下腐剧猫，我们每周4、周日更新。下期节目再见了，拜拜，爱你们哟。